果你在接受访问的时候啊，耳机里面居然喷出水来，你会有什么反应呢？哈哈，来瞧了的。来，麻烦你接受一下我们的专访啊，我们马上连线给本台的当家主播来谈谈最近缺水的状况啊。感觉不太像有缺水吧？你们水太多了，我家都停水了，知不知道？你的分析真的很精辟，我听了很多都出油了，那有是出水了。